我军首先要占领乌林，但是敌人恐怕也料到了这一步。详情就等哨探返回后再做决定吧。嗯，我明白了。无论是水上战还是陆地战，我都会为了主公而努力战斗。全军前进，渡过长江，诛杀孙权。哼，好了，应该从哪里渡河呢？与斥候部队会合之后再做决定吧。 一直在等您呢，这下可以根据斥候的情报召开军事会议了。这就是那份报告书，还请您先过一下目。您已经准备就绪了呀？那我这就带您去军事会议的坐席。全员到齐了，那就尽快开始军事会议吧。关于水上战。 我军必会陷入苦战。与此相对，我军在陆地战占据优势，毕竟可以压制黄盖和程普等猛将。虽然也可从夷陵方向接近敌军，但是不仅绕路，而且敌军守卫森严，最好回避此路。 既然如此，应该直接南下，在路上作战。要见到孙权，这是最快的方法。我同意嘉许大人的观点。要冲破敌军的水上战斗力，实在困难。不过，也不能让我方的水军战败，还是组成援军，努力维持战线吧。好，方针就确定了。时间有限，立即开始进军吧。 这一带常有山贼出没。
可恶，真是厉害！快逃吧！ 猎物来了，看来我们没有在这里白白蹲点儿啊！在您的帮助下，军粮终于顺利送达了，谢谢您。如此一来，这个据点的守卫就牢靠了。那好，我就到前线去吧。 不知您可否听我一言？感谢您的帮助，我一直因为缺少药物而烦恼。这附近可以找到止血剂的材料，您能否为我采摘一些蒲草？
样就可以治疗受伤的士兵了。感谢您的关怀。这点小事简直易如反掌。真不愧是我的父亲，您的表现真令人眼前一亮。向前冲，我们才能够在水战中取居人后。可恶，被敌军压制住了，水战的路障太大了。
战中路吧。执行，我撤退吧。敌将已被我击败。主公，这真是太厉害了。
这里之前由太史慈负责守卫，所以一定隐藏着重要的东西，我们快找。喂，找到布阵图了，快点交到曹操大人手中吧。报告，我们在太史慈的阵中发现了这个。哦，这不是周瑜部队的布阵图吗？周瑜的阵势已经一目了然，要击溃他简直易如反掌啊。Thank you.
守卫老师的军队，是打算从这里攻击主攻吗？你们的阴谋绝不会得逞，用我们的力量阻止他们吧。不是真正的三国无双。
曹操军宴，竟然如此了得吗？敌将已被我击败，我自有我的道路，任何人也无法阻挡。被戳破了，敌人会从西南方杀过来，变更阵型，准备迎战。仓促应变，损失大概难免，但为了守住死地，这也是无奈之举。
表现真是太精彩了，让我胆气为之一壮。这对他是极为不智的选择，必须尽快找出对策，弥补兵力差距。我自有我的道路，任何人也无法阻挡。真不愧是我的父亲，您的表现真令人眼前一亮。你早已撤退，虽然拿到了布阵，却全无路出。好，立刻展开防御阵型，迎接即将来临的战斗。敌人来了，江湖之地绝不能交给曹操。对手非等闲之辈，必须做好准备再出战。这次的武器似乎对我们有些不利啊。也相当棘手，但先来磨练武艺，再熬不动。战况无比严苛，丝毫松懈。这个孙权，不是孙吴，竟有
如此精兵，真是个好对手啊。接连失去了父兄两代主君，其实力非但不见衰弱，反而更进一步。孙权专注于巩固自己的领地，同时也俘获了麾下将士们的忠心。那哈哈，是个脚踏实地之人呐，真是个难以撼动的强劲对手啊。既然如此，我军只有以兵力和策略压倒他们，水师经过训练也勉强可以周转了。现在长江沿岸布阵，增强水师的力量，而后再以充足的兵力吞并孙吴。决战应该就在赤壁了。